大家好，欢迎来和恐龙妈妈一起学习中文。今天让我们一起来学一学关于圣诞节的内容。圣诞节，圣诞节。第一，我们来学一学圣诞节的生词。第二，我们来学一学关于圣诞节的句子和一个简单的小故事。好了，现在就开始吧。圣诞节，圣诞节。冬天，冬天。冬天来了，冬天来了。下雪，下雪。下雪了，很冷。下雪了，很冷。堆雪人，堆雪人。我和朋友一起堆雪人。我和朋友一起堆雪人。打雪仗，打雪仗。也一起打雪仗，也一起打雪仗。开心，开心。我们玩得很开心，我们玩得很开心。平安夜，平安夜。今天是12月24号，今天是12月24号。今天晚上是平安夜。今天晚上是平安夜。明天是12月25号。明天是12月25号。圣诞节，圣诞节。明天是圣诞节，明天是圣诞节。大餐，大餐。我们家人一起吃圣诞大餐，我们家人一起吃圣诞大餐。圣诞树，圣诞树。家里有一个圣诞树，家里有一个圣诞树。装饰，装饰。大家一起装饰圣诞树，大家一起装饰圣诞树。天黑了，天黑了。
圣诞老人，圣诞老人，圣诞老人会来我家吗？圣诞老人会来我家吗？礼物，礼物，他会给我什么礼物？他会给我什么礼物？天亮了，天亮了，我看见很多礼物，我看见很多礼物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祝你圣诞快乐，祝你圣诞快乐。